现在投资的预算我们还没定下。那您介绍一下您的无人机产品什么时候可以上线呢？应该大概1年半以后会上线。会不会延期呢？不会。那您对虚拟现实眼罩跟它的结合有什么看法吗？大概明年就会开始实施。安总，亲爱的太太，你的离婚证还没捂热呢，就找到新欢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对，就这个样子。这个就是你原来的样子，我喜欢你。这里不是叙旧的地方。这么迫切的让我走，我为了你呀，我抛妻离子，我给你身份，给你地位，给了你所有进入上流社会的筹码，而你呢，你却忘恩负义啊！拍我吧！我现在的样子就是你们认识的安总原来的样子。安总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别伤心了，Q 哥，Q 哥，哎呀，来，吃个零食，别哭了啊！抱抱我，你的最爱，治疗你受伤的心灵。不开心，求抱抱。抱呢抱啊，快30人了，装可爱个点。当初觉得他又瘦又体贴，也不知道是脑子坏了还是眼睛瞎了。这脑子坏了呢，可以修；眼睛瞎了也能治啊！吃吧。你说，你抱我吧。我抱你干嘛呀？我来抱我。哎，老大。哎，老大，YV跟 Wins 真的签约了，太可耻了吧？石总真的是 Wins 的 CEO 吗？小子，你不会又一进屋就把门给关上了吧？林修栈到暗走陈仓，10月是幕后老板。那和他在一起的那个女人是谁？他不会已经已婚了吧？你说啥呀？没看新闻？安宁，Wins 的创始人，肯定是终极 BOSS。可他们看起来关系不一般啊！我会这么挽着你剪彩吗？不是，咱们来捋一下思路啊！你看，10月有另外一个公司，然后这个公司又跟咱们抢生意，不给咱们活路。10月本人又有另外一个女人，不是，这不是骗财又骗色吗？别胡说！现在我们唯一能够确认的就是10月的确是 Wins 的老板，其他的事情你们先别瞎猜了。都散了吧。当然你在现场，10月和 Wins 还有那个女人，她究竟什么情况？事情恐怕不仅仅只是恶性的商业竞争这么简单。南桥在情感上受到打击，不比公司受到的打击小。那你刚才还说10月向我承诺过，他是绝对不会伤害南桥的。在调查清楚事情之前，我宁愿选择相信他。可10月跟那个女人究竟是什么关系啊？如果我们早知道这些，现在也不至于这么被动。
我会去找他问清楚的。又是偶遇啊！我是故意的。有话要说吗？你说想当我的床头灯，这一次让我当你的指路牌，好不好？这种失身的戏码，我喜欢。不过转身的苍白，谁放不开，谁放不开。但这种戏码，就我一个人看着过。你的路呢，好不容易爬上去，现在放弃，甘心吗？何况你还有那么多同事陪着你。失败就会让人不舒服啊，但错就是错，没有必要去坚持。还不如重新开始。你是在耍我吗？没有啊，是你把我想得太脆弱了吧？会说鸡汤？你10月会说鸡汤吗？放开我的手，才发现我们的爱说不出口，有太多理由舍不得一人。其实我想问，那天我在攀岩馆里问你的事情。但我会陪你一起疯，疯到我们70、80岁。只要这个东西不摘掉，就证明我没有放弃。幸福的资格，舍不得转身走，喧闹的世界只有我。他费尽心思接近老大，成为股东，就为了今天。我觉得他不像你说的商业间谍，那是因为他老道够狠，他不仅步步为营，是不是还欺骗老大感情？如果真如你所说，这一切都是他早就预谋好的，那他为什么不卷了公司的钱一走了之呢？撬走 VIV， 跳槽 Wins， 这还不严重啊？一个项目而已，又不是将我们置于死地了。如果他真是商业间谍，为什么不等拿到核心技术再暴露呢？哎，你们说，他对咱们老大是真心的吗？假的，赤裸裸的欺骗。我觉得是真心的，你看那小眼神儿，那微表情，还有那小动作，骗不了人的。就你那点阅历，你见过几个渣男啊？你被骗过几次你？我告诉你们啊，从今天起，你们俩脑袋清空，嘴闭严，10月浩劫再也不是咱们人了。不对。是咱们人，是咱们敌人。嘘！我虽然刚刚工作，但不是小孩，知道好赖，用不着你跟训狗似的说我。
哎，我就是担心咱们老大。你看啊，先是来了个周然，现在又来了个10月，情路坎坷呀。情场失意，后面是什么？赌场得意。你们2个敢不敢跟我赌一场？赌什么？下回合咱们完胜 Vince 下来。进去坐一会儿吗？不了，洗个澡，你休息一下吧。晚上高空酒廊见。好，高空酒廊，我等你。让司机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。我想自己一个人走一下。你也觉得我是在逼他？我是觉得您太有耐心了，我担心您的这份耐心会被他一点一点的耗没了。看，本来那个梦想已经离我那么近了，谁想到结果还是差一点预计。那你现在突然穿越大半个中国，带我来看他，是运气回来了吗？因为我的运气现在都花在你身上。我就在想，将来也许会有像电影里面那样的各种各样不同的飞行器，会改变我们的生活吧。就像手机啊、VR 眼镜啊，很酷吧？好疯，但我会陪你一起疯，疯到我们70、80岁。只要这个东西不摘掉，就证明我没有放弃。安姐让我过来接您参加Vince开业酒会。我也去。安姐只邀请了10个。没事，你不用去了。你去了，我怕安姐不高兴。没有消息，未必是好消息。老大，出事了 ！VIV 的技术人员刚刚修改了服务器的管理权限。我这现在什么数据都下载不了。一旦交互平台服务器被清除，我们之前记录的所有数据、写的所有算法，以及为 PIA 所有匹配的共享模块，就都找不到了。产品定位、外观设计、性能技术，跟咱们思路一模一样啊！石总怎么变成 Vince 的 CEO 了？这不就是商业间谍吗？这不就是赤裸裸的潜伏吗？接下来所有的问题都由 Vince 新任 CEO 10月先生回答。石总，您能介绍一下 Vince 在无人机领域的创新吗？这么迫切的让我走，我为了你呀，我抛妻离子，我给你身份，给你地位，给了你所有进入上流社会的筹码，而
而你呢？你是忘恩负义啊！啊！来坐。他这个人呢，虽然平常吊儿郎当，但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总算能压得住这个场，对客人的喜爱也一清二楚。他对这个酒吧的感情，比我们俩深。我觉得他没有问题，我觉得你有问题。这件事情是我错了，我没有拦住。 还把你跟南桥都搭进去了，是我忘了。安宁这个人不会这么容易相信我。是，他装了点了头，同意了这件事情，其实背后早就布了局，等着我们上钩。是我傻，我以为这些年我可能是特别的那一个。你想怎么办？我觉得当务之急。 就是研究一下 VIV 和 Wins 的合同，找出漏洞，可能我们再去个美国。什么都不要做。什么意思？什么东西都不管了？连酒吧都给7号了，不管了？不想管了，我只想当我的使君妻。 喂，喂，10月。 哎，老大人呢？酒我拿来了，走上去喝去。快坐。酒这个东西呢，喝多了乱心。他已经够乱了，你就不要再去添麻烦。来，喝。 那您对 VR 眼罩跟它的结合有什么看法吗？其实呢，我们整个公司对这个产品是非常投入的，产品非常的人性化。你第一次来这里的时候，也是站在那里看了很久。
有几年没上来了，现在看去外面，觉得还美吗？美。今天的景色比以前更美。我也觉得是，因为站在那里看风景的人，还是原来的那个人。对不起，之前那么的不信任你。不过你也知道，我在你面前向来没什么理智可言。我们那么久没在一起，想要走回原点，难免会有一些弯路。不过今天你抱着我离开酒店的时候，我也才真正的看清楚，你还是原来的你，还是那个愿意为我拼了命的10月。我当然愿意为你拼了我的命。我不会要你的命。但我剩下的，只能给你我的命。你今天给的是线。开香槟吧。你第一次来这里的时候，也开了一瓶香槟，连杯子，我准备的都是当年用的杯子。怎么不问我，为什么觉得今天的景色特别美？你说，因为今天的我要学会放下。以前的我一直以为都能放下，原来我舍不得，我舍不得你给我的一切。这是酒吧、庄园、度假村的股权转让协议，还有车，全部还给你。当年你跟我2个人刚到美国，我们一无所有，白手起家打拼来的那笔钱被我带回国，这笔钱干干净净，但对我来说，这笔钱是我们共同的，不是我10月一个人的，是我10月有负于你。如果没有这笔启动资金，我盘不下这些产业。我应该一早就还给你，但我却没有。拥有着这一切，我不知道是因为放不下以前的感情，还是放不下现在的欲望。是我懦弱了。现在我把它们
全都还给你，就当你给了我7年的时间，让我有机会证明自己。谢谢。世月，你要想清楚，把这些东西还给我，你就是一个一文不值的穷光蛋。从你第1天认识我，我不就是这样？这些东西是你用7年的青春换来的，放弃了，值得吗？用7年的时间还一笔债，你以为这样就可以跟南乔在一起了？南乔是高高在上的公主，她想玩的、要追求的，都是需要资本的。你一个穷光蛋，玩得起吗？玩不起。后会无期。我的心，你没有还给我。宠物医院见。现在。他不会再回来了。我点了外卖，一起吃吧。我不饿。1天没吃了，你当自己是铁打？去哪儿啊？10月约我，我就说了，他会给我一个交代。交代什么？说这都是误会。不管怎么样，赔钱7个飞行一个交代。喂，世月，你混蛋！你现在人在哪儿？我现在去宠物医院见南乔，把所有事情都说清楚。再给我几分钟。你确定？不会变。好。关于我的谎言，我的错，你留给我，我要亲自跟他说。
你居然找人撞南桥是吧？这事不是我做的，原来你这么看我。从我这一离开就去找他了吗？你听好了，你可以拿车来撞我，直接拿我的命。我说了不会要你的命，因为你还有东西没有还给我。我已经全部都还给你了，好吧？医生，医生，他怎么样？哦，你是那个病人家属是吧？放心吧，病人呢没有外伤，他现在就有点轻微脑震荡，你放心吧，我们会做进一步检查的啊。好，谢谢。小乔，你醒了？头会不会疼？身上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医生说是轻微的脑震荡，没大碍，你别害怕。现在几点？小乔，你先躺下。医生说啊，你得卧床观察24个小时，少1秒钟都不可以。这脑震荡也分大小的。你刚才不是刚说完没什么大碍吗？你渴不渴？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摩托车冲过来的时候，好像是10月把我推开的。他叫我去宠物店。肯定有重要的事情要跟我说。小乔，我知道你想去找10月，但绝对不是现在。自从10月出现开始，陈林 Wings 抢南贝亚杯，处处都是针对你和极客飞行。我有理由相信，绝对不是一起普通的交通事故。小乔，你先躺下。你先好好休息，等你过了观察期，我陪你一起去讨个公道，好不好？你先休息，我去给你爸还有南晴姐打个电话啊。千万别给我爸打电话，我不想让他们担心，我在这儿躺着过观察期就是了。好。差不多了，你先喝点水。我看到漂流瓶了。就算你说这也是你圈套的一环，就算你说过的每个字都不是真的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当真了。你说你遇到我之后才知道什么叫一见钟情。你说你想让我看到你所有的不好，
不堪、失败，依旧还愿意跟你在一起的时候再做决定。你说这个世界其实一点都不善良，甚至还有些残酷。我们谁也不知道，下一个遇到的人是幸运还是灾难。我们无法改变命运，但是我们可以选择与谁携手同行。十月，我不知道遇到你是我的幸运还是灾难，但是我相信你，也相信我自己。就算我看到了所有的不堪，我还是愿意跟你在一起。就算你想分手，是不是出来，看着我的眼睛，跟我面对面的说，我们的交易是真的？你说什么？为情而聚，为利而散。你们的开始本来就是一场交易。对啊，后面的种种后果，又何必当真呢？所以，从我们第一次相遇开始，就已经是交易了，是吗？小乔，我们走吧。走啊，听他的。如果你走了，我们下次见面可能可以更体面的打招呼了。我不走。你到底还在坚持什么？我要听真话。如果听到真话，你们之间就从普通的商业竞争变成了别人嘴巴里的笑话。我问你呢，是不是从我们第一次见面交易就开始了？所有人都说他是为了利益不择手段，只有我知道，从他见你的第一面开始，就是他精心设计好的。他的目的是为了利用你，报复我。你说什么？你们两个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？我应该见他的第一面，就跟你坦白所有的过去。我给你的那篇论文，那篇成就了今天极客飞行的论文，是我从蓝天利刃里偷出来的。因为那篇论文，他被特训营给开除，被所有人给唾弃。对，是我从背后狠狠地捅了他一刀。或者说，在他心里，像这样子的伤疤，早已经有无数刀了。你
别说他自己这么伟大，我心里面所有的伤疤都已经完整无缺。而你呢？千万不要觉得对不起我，也不要因为你的愧疚，放弃对我的反击。你不是说过吗？只要你没摘下这个手环，就说明你还没放弃。我意思是说，我没有放弃报复你。你拿到的那篇论文，全世界把你当成焦点，而我被全世界唾弃。所以每次我见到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是折磨。滚！走啊！痛的都难以启齿，虚伪的却周而复始。你眼中我失去的理智，仍为你坚持。在梦中清醒谈何容易，只好用尽全力保护你。爱在跨越生死的距离，注定会赢。假如我放下了坚持，假如我太计较的事，放弃所有回忆投资，这本不是我要的样子。早该诚实面对彼此，却用最费心的方式。你多少次泪流不止，我就恨我多少个自己。我能自己上去吗？你不应该来这里。我来验收我报复的成果。现在只有我们两个人，能说句真话吗？什么才是真话？你承诺过我，会爱他，会保护他，都是放屁骗人的吗？你早就料到你会有今天的成果。我认识的石俊清，不会拿女人当做要挟的借口。7年前虽然我7年前你眼睁睁看着我离开，半句话都没有说的时候，我已经不在乎什么结果了。可他现在依然像根刺一样扎在我心上。继续留着。如果我告诉安宁，你当初接近他的真正原因呢？其实，石俊清改名石月是为了方便接近他们。什么？他给了警方很大的帮助。你是说，他是警方的线人？安宁前任丈夫的贩毒集团就是石俊清帮我们破获的。不过安宁的手很干净。后来我们调查了几个月，发现安宁一点都没有沾她丈夫的生意。
后来石俊清就陪着安宁去了美国。那现在呢？他还是不是？早就不是我们的人了。当时我们本意是想帮他恢复身份，没想到他竟然拒绝了。这也是他为什么会改名的原因。你当初帮过警察的，你是好人。好人坏人关你屁事啊！你这个人懂得分好人还是坏人吗？你和安宁挣的那些钱，你没有资格跟我说我跟安宁的事。当时你们全世界把我踩在脚底下的时候，只有他一个人拉我上来的。你不是这样的人，我信你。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这个表情，最讲义气，最够朋友，全世界都欠你一句谢谢是吧？啊！找安宁，跟他说，找安宁啊，找他呀，找啊！你打！对付我这种人渣，千万不要手下留情。以前的我，一直以为都能放下，原来我舍不得，我舍不得你给我的一切。拥有着这一切，我不知道是因为放不下以前的感情，还是放不下现在的欲望。是我懦弱了。现在我把他们全都还给你，就当你给了我7年的时间，让我有机会证明自己。谢谢。石月，你要想清楚，把这些东西还给我，你就是一个一文不值的穷光蛋。从你第一天认识我就是这样。这些东西是你用7年的青春换来的，放弃了，值得吗？用7年的时间还一笔债，值得。雷超，对不起，之前那么的不信任你。不过你也知道，我在你面前向来没什么理智可言。只要他离开我，恨我，这才是最安全的办法。你认识的石月，是个光明磊落的人，还是个懦弱胆小的人？不管怎么样，他是不是应该站出来把事情说清楚啊？他人呢？他是安全的吗？他把自己埋起来了。你一个人太危险了，我必须陪你一起去。你不在的这3年，我不是活得好好的吗？再说了，我自己感情上面的问题，谁也不能帮我解决。我希望你能看见我所有的不好，所有的不堪，所有的失败，却依旧还是想要与我在一起。这个世界一点都不友善，甚至还很残酷。谁都无法知道下一秒的相遇是幸运还是灾难。我们的交易，你说什么？为情而聚，为利而散。你们的开始本来就是一场交易。就算我看到了所有的不堪，我还是愿意跟你在一起。你到底还在坚持什么？我要听真话。如果听到真话，
你们之间就从普通的商业竞争，变成了别人嘴巴里的笑话。是不是从我们第一次见面交易就开始了？从他见你的第一面开始，就是他精心设计好的。他的目的是为了利用你，报复我。对付我这种人渣，千万不要手下留情。我特别喜欢这条疤，让我记住谁是仇人，谁是恩人。你能不能把所有的恨都只对我，不要连累南桥？这都是你们两个一起造成的。怪我曾经是一个懦夫，帮了南桥而害了你，而我现在依然是一个懦夫，竟然相信眼前这个人就是石原你！从现在开始，你我就是陌生人，伤害南桥的陌生人，我会陪你斗到底。我有话要对你说。疼吗？我和石月第一次见面就是他，在队里，犯错误最多的就是他，但关键时刻最敢闯的也是他。我这个只会服从命令的优等生，偏偏和他这个爱耍小聪明的坏孩子成了最铁的哥们儿。可是最铁的哥们儿，却做了最坏的事儿。给他挖了一个巨大的伤口。伤口这个东西，要自己慢慢愈合。可是伤口好了，伤疤却永远消不掉。小乔，我不仅偷了他的论文，还偷了他的身份。我根本就不懂什么无人机，甚至连航模制作我都不懂。你是不是打架打糊涂了？你忘了我第一次参加航模大赛，灵感都是你给的。那些给你激动和兴奋的灵感都是他的。我拿着他的论文，冒用他的身份，在你面前装模作样。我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而已。那你为什么呀？因为当时的我太想讨好你了。小乔，对不起。其实早在7年前，你们俩就应该有了交集。7年前就认识了，
不是现在的十月和南桥，又能怎么样？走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你送我的那件衣服，我一直没舍得穿。你来见我的那一次，才是我第一次拿出来，结果却被十月给抢了。陈子轩，那个时候他还叫石俊清。你给我站住！不守规矩，不听指挥，所有事都喜欢反着来，破坏力极强，但最后却总能成事儿。小强，他什么事儿都喜欢跟我较着劲儿，但是最后赢的呢，却总是我。因为每次关键时候，他总是在背后默默地挺我。那个时候，他应该当我是兄弟吧。被调查的时候，他宁可被冤枉，也没有跟教官说我知道论文的事情。还得赶出学校的最后一秒，也没有供出来我的名字。你擅自离校已经酿成大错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丢失文件。你借阅文件的事情还有没有人知道？没有。你要说不出其他人，丢失文件的责任就要你一个人承担。绝密文件丢失，学员石俊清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校领导决定开除学籍，退出蓝天历任，永不录用。报告教官，我要汇报，石俊清当时不是常建雄，论文的事除了石俊清以外，没有第二个人知道，这是他亲口承认的。他都明白这件事的利害关系，你想不明白吗？现在已经折了一个，我不想再看到你出任何差错。真要心疼兄弟的话，就替他干出一番事业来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那天发了疯似的要冲出学校，是因为他的父亲被放高利贷的打成了重伤，在医院进行抢救。
所以根本就没有人要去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大家都习惯性的认为，偷了论文是为了卖钱，卖了钱是为了还债，连我都以为他最需要的仅仅只是钱而已。我还偷偷的帮他还了债，以为自己做了一件特别哥们儿义气的事情。我怎么也没有想到，7年后他会出现在你的生命当中。看到你们一起经历了这些事情，我知道当年的那些事再也瞒不住你。其实，我一直想找到一个合适的机会，跟你去解释清楚，去跟10月好好的道一个歉。可是因为诺鲁，我一直都没有开口。这么看来，他报复的还远远不够。你跟我到底想怎么玩？给你想要的，放过南墙。看你怎么做。我不会给你太多时间的。你这是往哪儿开呢？送你回家。送我回大院吧。你们这些搞科研的流行晚上串门啊？
爸，你找什么呢？杯子在手里。我眼不瞎，不用你说。您先睡吧，我坐一会儿就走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等我睡了一半，我下来还专门给你锁门啊？那行，我今天晚上住这儿，等明天早上醒了我再走。随便吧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你把我家还真当成旅馆了。上次落这的飞机，我放在你哥哥屋了。如果呢，你不够钱赔钱的话，会用飞行器来抵债。我的飞行器是无价的。是买的吗？做的。是那能飞吗？当然。我愿意投资极客飞行，无人机事业，无怨无悔。相信我，好好考虑一下，你会需要我的。条件的有效期只有24小时，如果浪费了，得重新谈判。谈啊！我想要5000万。可以啊。但是我不想要你的投资。你这是要钱不要人是吗？要不这样吧，把你自己抵押给我。说好的是谁也不回头，看不透背后的胡须都落寞，一个退后。只要这个东西不摘掉，就证明我没有放弃。1、2、3，背对背的告白，谁又能理解谁的离开？爱的字眼抵不过转身的苍白，谁放不开？谁放得开？你教我的是不管说什么话做什么事，都过过脑子，动动心思。我想了想，我今天想教教你怎么进入关系迅速发展的第3阶段。第3阶段是什么？10月5，这些话应该男人来说。哎，你还欠我一个甜蜜的约会呢。你不是说过吗？
只要你没摘下这个手环，就说明你还没放弃。我没有放弃报复你。你拿到的那篇论文，全世界把你当成焦点，而我被全世界唾弃。所以每次我见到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是折磨。现在是新品上市的重要关头，限制处理一下。但我答应你，总有一天我会带你到银河下真正的飞行。到时候我会跟你说，你在你事业如日中天的这7年当中，我究竟在做什么。可能我看爱情片看太多了，就想试一下跟一些高科技宅女谈恋爱是什么感觉。么么哒，好喜欢你哟，么么哒，整句念。好喜欢你啊，么么哒。你看我干嘛？你看风景哦。你看你的风景，我看你，各取所需啊。说的那些都是你的虚情假意，但你却一步步扶持着我前进。你和我共同拥有过的梦想，难道也是假的吗？